久很久以前，在一个很远很远的地方，有一棵千年神木。传说中，在千年神木的底下会有一个入口，通往另外一个世界。但是，这只是个传说而已。不过，有两个小孩，他们却对此深信不疑。什么时候才能再看到妈妈？妈妈她去哪里了？会去哪里呢？也许会去另外一个世界。另外一个世界。什么是另外一个世界？也许有龙王守着入口。